你知道有什么中药可以止咳化痰吗？桔梗就是今天要介绍的主角。桔梗是桔梗科植物的根部，形态多是圆形或长方朵形，以淡黄色或淡黄棕色为主。桔梗味道苦，带辛，性属于平和，主要功能是宣肺祛痰、利咽排脓、益气补血等等。所以桔梗在临床上经常被用于治疗咳嗽痰多、咽喉肿痛等症状。由于桔梗性味平和，平日都可以泡水或泡茶来喝，特别是喉咙容易前咳或者容易咳嗽的人士，十分适合服用桔梗。以上就是桔梗的简介，谢谢观看中药1分钟。